近日，据印度媒体报道，原本停泊在孟买港的印方超日王号航母及其护卫舰队已经从母港离开。在离开孟买港之后，超日王号航母很快就关闭了海上定位系统和船舶识别系统。目前，印度超日王号航母的机群去向成谜，有相关印度媒体就认为，印度出动航母本质上在于威慑，但威慑的真正意义在于有可能会采取真实的行动。一旦印巴关系持续紧张，甚至出现恶化，印度可能会动用航母和核潜艇对巴铁在东南部的重要城市发起进攻。据悉，印度的超日王号航母前身是俄罗斯基辅级航母的最后一艘，比中国的瓦良格号航母，也就是现在的辽宁舰要小上一圈。辽宁舰排水量达到了6万多吨，而印度的超日王号其排水量只有4万多吨。虽然超日王号经过了印俄两国的改装，使其可以搭载24架米格尔 9K 舰载机，但其真实作战能力其实还是非常有限的。众所周知，印度空军的后勤保障能力非常的薄弱，事实上印度海军对于航空兵的保障一样非常薄弱，各种问题层出不穷。单单就2019年到现在为止，印度就已经发生了至少5起坠机事件。甚至有网友表示，在2月27日的空战当中，巴铁的空军甚至不用开火，只要多飞半个小时，印度的飞机就会自己掉下来。虽然这种说法有些夸张和揶揄的成分，但的确说到了点子上，那就是印度的战力实际上并不像它看起来的那么强大。从发生在印巴两国26、27日的两天战斗情况来看，貌似远比巴铁要强大的印度空军，却在真正与巴铁空军交手的时候被打得屁滚尿流。因此，虽然印度的航母打击群已经出发，但如果想要指望印度通过海上一波打击就让巴铁屈服，这是不现实的。事实上，巴铁的海军虽然在规模上远远不如印度的海军，但还是非常强大的。中巴之间签署了大量的海上军事合同，中国已为巴铁打造了8艘 IP 常规动力潜艇，还准备向巴铁提供4艘 054A 护卫舰，并为其配备重型反舰导弹，其射程高达290公里，飞行速度高达 3.5 马赫，拥有300公斤重的半破甲弹头，一发这样的导弹就可以击沉8000多的大型战舰。印海军忽略了巴铁还有 054A 护卫舰，其最终也还是会吃亏。因此，巴铁海军绝非不堪一击，印度一直轻视巴铁，从这两天的战斗当中就可以看出来。这是由于其骄傲自大的民族心理所导致的。可以说，印度这个民族是亚洲最狂妄的民族。中国古话说骄兵必败，印度若不能够征服巴铁，将会在与巴铁的对抗当中遭遇更大的损失。即便印度能够通过航母发射大量的巡航导弹去攻击诸如巴铁在东南部的重镇卡拉奇港，在短暂的得手之后也将面临巴铁的疯狂报复。事实上，巴铁外长曾经致电中国，在某种程度上已经得到了中方的安全保证。中方表示不愿意看到破坏国际关系的行为，印度出手之前最好掂量掂量。